那个他们说什么马牛卵呢？哪个？他说皮蛋是念马尿蛋的马牛卵呢？没没，皮蛋就是皮蛋。哦，那你们那个龙眼很特别，是龙眼。他上次是给我念成那个牛眼，说客家就是念成牛眼。啊，牛眼什么眼？他说龙眼客家话是念成牛眼，没就叫龙牛眼，牛眼就是龙，就是龙眼哦，龙眼龙眼嘛。哦，那个那如果台语那个口头禅哈，沙小，那客家话怎么讲？马开小，马开小，哦，就惊诶，寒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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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嗯。寒江，寒江，很怕哦。寒江，寒江，那个我们说哭肚子饿哈，因为那底下靠腰哈。哎，靠腰怎么翻？就是肚子饿，因为那底下靠腰。就是靠，靠就是哭饿，哭饿。靠嘛，靠就是哭嘛。哎，腰就是八斗腰啊，因为那底下靠腰啊。就是靠腰嘛。对，客家话腰一样嘛。怎么念？靠腰，靠腰。那如果他们是斗嘴的靠背怎么办？靠背，我就要去为客家话靠摇，就为靠摇嘛，靠板嘛，靠板。那靠步呢？靠眉，靠眉，倒眉嘛，步就是倒嘛，眉就是摸嘛。因为闽南语比较敢用，较粗鄙了。那个叫拎桌嘛，怎么办？你就是你嘛，你就是你嘛，你祖母怎么念客家话？哎，林卓嘛，哎，我他们也说那个周，彭家家林卓嘛，底家你挂嘎搞唱秋，他有时候会做效果嘛。哎，那个林卓嘛怎么讲？林卓嘛就是你祖母嘛，那个念祖母，像国语，哦，祖母哦，那个。你们的阿公怎么念？阿公，阿公，阿嬷呢？阿嬷，不是，有的是念什么阿婆，阿婆，阿嬷，哦，都可以用哦。那个，你老母哈，您老母要怎么讲？就您老母是你娘，嗯，那就有那个老那个字，你老娘，你老母怎么念？那个是监理所的吗？那个你老母要怎么说说生气就是说你娘吗？客家话一样，你娘，你娘，哎，你娘，哦，客家话有什么斗嘴好笑的？你拿那个口头禅应该没有什么啦，客家人哦比较勤劳，周杰伦那个里面什么臭马街是做什么做什么？臭马街是做什么嘛？客家人都比较勤劳，都是因为湖州人哦，啊，等一下都比较天怕的样的工，天怕，天打，天打，哎，哦，那个还有什么好笑？熟辣，熟辣，怎么念？熟辣就跟熟辣一样啊。客家话怎么形容？其实一样叫熟辣。熟辣，熟辣，熟辣，啊，那就是辣的，熟辣，熟辣。你那个说嘞，就说了你要用没有。乌龟怎么讲？乌龟就是乌龟啊，龟叶啊，不用。鳖呢？音都差不多了。音差不多哈。龟嘛，龟乌龟嘛，一样。我看还没什么好笑的。那个我不是讲脏话哦。画拔怎么翻？啊？画拔。破吧，对他们说破吧，破吧，破吧，那个是比较奇怪的音啊，但是那个都是破吧，破就是破嘛，阿爸就是爬，破爬，哦破爬，那个比较特殊啊。那个龟鸡吧，你们怎么翻？果子狸，果子吧，果子吧，果子狸啊，都可以讲。礼也可以吧，破字吧，破字礼。还有什么东西啊？老席啦，老席嘞，老席嘞，老吃，老吃都可以讲，因为是四方嘛，都可以讲。
那个小，哎、欸，那个，我、那個哦、你懂得太多了。狐狸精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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哦，哎，狐狸，狐狸，狐狸就是狐狸啊。嗯。狐狸精，精就是精嘛。哦。嗯、他们讲那个狐仙是念拔、啊，狐仙呢、啊？狐仙是念拔、啊，拔、啊。狐仙是念拔、啊。哦。我们都是讲不能讲女的，就是嘛，就狐狸精，就是你说狸仙、狐仙就是狐仙嘛，哈，一样。那我问那个好笑，脚打开怎么翻？脚打开，脚打开，脚打开，夹紧怎么讲？脚夹到，啊，真是脚夹到，脚结结到，脚结起来，哦，脚夹紧，哦，啊，都可以。那不要停怎么讲啊？不要停下来，不要停。莫停，莫停。哦，你比如说人家车停在这边，你说你要这里不要停，莫停，不要停。那个台语说，啊、哦，送到一亿一千万就送了，就送了，怎么讲？送，很爽就送了。哦，清爽，清爽，清爽，啊、清爽，爽爽是吗？爽，清爽，很爽。哦，那个台语那个动不掉，你客家话怎么讲？动不掉。动不掉就动不住，动不住，哎，哦，挡不住，哦，挡不住，动不住。那个煞掉力怎么讲？煞到你，台语中包括煞掉力啊，煞到，就是看上你了，爱上你了，煞掉力啊。哦，伤到你啊。煞叫做爽了哈、啊，我们觉得就是爽嘛。嗯，煞到你，我煞到你了，煞到你，我看你了嘿，哦，好舒服，我挡不住了这个意思。哦，那台语讲那个地沟哈，客家话狗，客家话怎么讲？叫祖国，祖国，哦，诸葛啊，地沟。那个很色怎么讲？很色的有两种讲啊，就是说好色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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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有一种说清色，你这个人很色，哦，清色，清色是比较近一点，哦，比较接近他的意思啊。那台语那个捏捧腰缩，卡称顶壳壳怎么翻？我要问那个活泼的奶泡，奶泡，啊，腰缩，腰缩，腰缩，缩，腰缩啊。硬壳壳，硬是屁股，硬是点啊，硬啊。嗯，卡称还卡称在怎么念？对，卡称是屁股啊。就硬缩缩，硬邦邦缩就是很硬的意思。就是那个屁股怎么念？卡称。屁股，屁股，屁股。对，客家话卡称怎么念？卡称就是屁股啊。屁股就是念屁股。一样啊，哦、屁股啊，一样屁股啊。好，那个狗公腰怎么翻？他也是壮阳广告，壮的呀，就是说男人有吊拱油，吊拱油，腰是油，吊再念一次，再念一次，哎，吊拱油，哎，哦，就是腰力很好，哎，很壮的意思。那个虎鞭怎么讲？老虎的那个屌啊，虎鞭。壮阳怎么翻？壮阳，那壮是壮嘛，中嘛，嗯，壮阳。那香港有没有签那个什么叶子妹波霸？他们讲波霸，你差不多音都说、哦、差不多一样。啊、哦，波霸很大嘛。嗯，那这你是过年会出来摆这个？哎，有你那边有自己写字吗？对啊，都是自己写的比较多。哦，很厉害，字很漂亮。没有人写的啦，像那个都你的字吗？对啊，哦、六十年了，我写60年了。哦，明年就不要写了，差不多了。你也可以收学生啊，啊，收一些学生教书法。哦，你可以自己，哦，你教很多。那这个是摆兴趣的。对对对，嗯、哦，很多客人老多老客他们都要用写的。都会来找我，我都跟他讲了，我写60年了，不要写了，退休了。